咱们今天呢来说一起发生在贵州的命案。这起案件呢发生在2010年，被害人是一个只有7岁的小姑娘。以后啊，咱们但凡遇到这种未成年女孩，就统一用一个代名小美就得了，遇到未成年男孩呢就小帅啊。2010年11月27号一大早上，贵州省开阳县米平乡的大坝村，哎呦，那是人声鼎沸，呼喊声是此起彼伏。怎么回事啊？村民李应全7岁的女儿小美前一天晚上失踪了，不知道去哪儿了，根本就找不着人，把这两口子可急坏了，把亲朋好友们也都急坏了，全村的村民们都跟着一起寻找小美。那到底小美是怎么失踪的呢？她难道离开家，家大人不知道吗？原来呀，前一天，也就是11月26号下午，李应全和他的老婆啊，两口子一块出门有点事儿。小美呢，放了学之后就回家了。回家之后啊，他哥哥在家呢，就跟哥哥在家里边玩。李应全夫妻俩一直忙活到晚上11点，这才回到家。回到家里之后，就发现只有儿子小帅一个人在家呢。那就问问小帅怎么回事啊，你妹妹呢？小帅就说呀，小美今天考试得了一个第一名，她等不及你们回来，去村口迎你们去了，想赶紧把这好消息告诉你们。哎，照小帅说，小美几个小时之前就已经出了门了，可是李应全夫妻俩回村之后会经过村口啊，在村口并没有看到小美的身影啊，给夫妻俩急的呀，晚上11点多了啊，一个7岁的小姑娘能去哪儿啊？赶紧四处寻找，把村子的各个角落都找遍了，根本就没看见小美。这才在第二天一大早上，发动全村的村民一起帮忙找人，把小美所有可能去的地方都找了一个遍了，恨不得把村子翻了一个底朝天，但始终就没找到小美的踪迹。一个7岁的小姑娘莫名其妙的失踪了，村民们也跟着着急，也都在那议论，咱村子里边是不是来了人贩子了呀？哎，我可听说了啊，最近咱们这儿是有人贩子到村子里边拐卖孩子。还有的村民说，哎，我估计啊不是人贩子，人贩子也不可能深更半夜的来这儿啊。再者说了，真到咱们村子里边，那肯定有人能看见呢。没听说最近有生人进来呀，是不是掉进山洞里边了呀？大家都知道，贵州都是高山大川的，村民们议论纷纷，李应全两口子呀，哎，也都听进去了，夫妻俩难受极了。孩子到底去哪儿了？别真是出什么事儿了吧，甭管是让人贩子拐了，还是掉进山涧里边了，这都是夫妻俩不能承受的结果呀。两口子已经彻底慌了神了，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办。也有人建议，要不还是报警吧。有的村民就说了，哎，没听说吗，啊，这丢了还不到24小时呢，啊，等再找找再说吧。从27号一直找到29号，还是没找着人。29号傍晚的时候，有一位姓徐的村民上山砍柴，哎，在半山腰上看见灌木丛里啊有个编织袋，鼓鼓囊囊的。一开始还觉得奇怪呢，谁扔垃圾还非爬上山来扔来呀？也不嫌累得慌啊。他呢就朝着编织袋走了过去，把这编织袋一打开，吓得一屁股就坐在地上了。这里边啊竟然装着一具小女孩的尸体。这徐某呢也没看清楚这是不是小美，不敢看，甭管是不是吧，赶紧打电话报警，报完警就跑回村子里边通知李应全夫妇。不一会儿警车警察都过来了，李应全夫妇
亲朋好友还有好些个村民也都过来了。把这编织袋彻底打开，把死者拉出来之后，李应全夫妻俩这么一看，嘿呀，哭天喊地，当时两口子就哭得晕死了过去。这死者正是7岁的小美。小美被害死之后，尸体被放进编织袋，嘴里面还塞满了棉花，颈部有很深的掐痕，很显然这是死于机械性窒息。这抛尸现场离村子可不近，位置又很偏僻，但让警方不明白的一点是什么呀？其实没必要跑这么远来抛尸啊，因为大坝村周围呀，有很多山洞，非常的隐蔽，那些山洞不是更适合抛尸吗？看来这凶手啊，还真是不熟悉这附近的地形，那是不是外边的人流窜作案呢？警方对凶手的特征进行了刻画，经过认真的分析，也经过了大量的走访摸排，没过多久还真是找到了一名犯罪嫌疑人。找到犯罪嫌疑人之后，立刻将嫌疑人带回公安局。那么带走的是谁？这个人到底是本村人还是外村人？哎，不是别人，正是小美的亲生哥哥小帅。为什么怀疑小帅？因为经过走访，这小帅啊，经常到抛尸的那个山坡上去放牛去，并且小帅还是最后一个跟死者有直接接触的人，因为小美回家之后就小帅在家那样。那小帅作为小美的亲哥哥，他为什么要害死自己的亲妹妹呢？经过调查，小帅还未成年呢，只有16岁。其实啊，跟小美的关系呢，还是有那么一点微妙啊。小帅是小美的亲哥哥不假，但不是同父同母的，而是同母异父的，俩人一个妈，但不是一个爸爸。李应全的老婆，也就是小美和小帅的妈妈，叫刘小凤。刘小凤啊，原本以为民警把儿子带走是想到公安局再问一下相关的情况，但没想到第二天警察又把小帅带回家了，而带回来的时候，小帅的手腕上竟然多了一副手铐，身边的警察还都是荷枪实弹的。这一下小帅他妈妈什么都明白了，但有一点想不明白，自己的儿子为什么要害妹妹呢？兄妹之间能有什么矛盾呢？上期节目咱们说到，一开始啊，小帅他妈妈以为警察把小帅叫起是了解情况，可第二天一回来，手上戴了一副手铐，身边都是荷枪实弹的警察。小帅把民警带到屋里之后，用手指了一下沙发，张嘴说的第一句话就是：“我就是在这儿杀的人。”其实刘小凤一看见自己的儿子戴着手铐，就已经有预感了，很可能小美的遇害跟小帅有关，但毕竟是自己亲生儿子，听到儿子亲口说出来杀害了妹妹，扑通一下又瘫倒在地上，他怎么也想不到自己的儿子竟然会杀自己的女儿。小帅呢，是刘小凤跟前夫生的儿子，虽然跟小美是同母异父，但毕竟是亲兄妹俩，关系呢很融洽，挺和谐的。尤其小美啊，特别喜欢这哥哥，一般情况下小女孩哎都愿意有个哥哥，小美但凡有什么好吃的都会想着哥哥，紧着哥哥吃。小帅呢，只要有时间了也愿意陪小美玩，挺宠着小美的。那这对兄妹之间到底有什么深仇大恨呢？啊，为什么要杀人呢？后来小帅说呀，他不恨小美，只怪小美为什么出生在这个家里，自己的所作所为
都是被逼无奈，这话又从何说起？哎，这事儿啊，得从刘小凤的第一段婚姻说起。刘小凤十几年前一个人从贵州到河南打工去了，打工的时候认识了第一任丈夫王某，俩人算是工友，打工期间就好上了，后来就结了婚了。但是结婚之后发现问题了，性格不合，天天不停的吵，不停的闹，俩人的婚姻呢就这么着勉强着维持了八年，最终还是走到尽头离了婚。离婚以后，刘小凤呢就又去浙江打工去了，在浙江那儿认识了现在的丈夫李应全，俩人都是贵州人，也挺有共同语言，李应全对他也挺好，刘小凤备受感动，于是在李应全的追求之下，两个人又谈起了恋爱，重新组建家庭。结婚之后一年就生下了女儿小美。一开始呢，儿子小帅不跟着刘小凤生活，可尽管是离了婚了，但毕竟这是自己亲儿子，刘小凤是小帅他亲妈，有事没事的，哎，母子俩呢就保持这种电话联系。刘小凤跟前夫离完婚，离开儿子的时候跟儿子也承诺了，我只要赚到钱，我就回河南看你。可是，这承诺始终也没兑现。小帅天天盼着自己的妈妈回家呀。那时候小帅也八九岁的孩子了呀。可是，左等右等，也没等着自己的妈妈。他就觉得，我是个没人要的孩子，我妈不要我了。一开始呢，刘小凤给他打电话打的还算挺多，后来通电话的次数越来越少，到了04年的时候，母子俩终于断了联系了。从04年中断联系一直到2010年，过去了六年的时间，母子俩才又重新见面。怎么见的呢？10年2月份，小帅跟着他爸爸到了刘小凤贵州老家，本来呢是打算打听一下刘小凤现在的住址，就是想着打听打听啊，因为他们想着刘小凤肯定不在娘家了。结果没想到去了之后，这刘小凤啊正好回娘家探亲去了。小帅见到妈妈之后是痛哭流涕呀，一口一个妈妈，就希望妈妈能够跟自己的爸爸重归于好，能够复婚。小帅他爸爸呢也一直没有再娶，刘小凤自然拒绝了这个要求，毕竟那段婚姻并不幸福。可哪想到小帅性格还挺硬啊，挺执拗，以死相逼，你不跟我爸爸复婚我就死。刘小凤怕儿子真做傻事，于是就答应了小帅，我可以跟你们先回河南住一段时间。他呢就真跟着前夫和小帅回河南了，在河南陪了小帅两个月，这边还有女儿呢呀，这边还有李应全呢呀，又开始惦记女儿，惦记自己的丈夫，嘿，于是又不告而别，偷偷的就走了。小凤临走的时候啊还思量过这个事儿，我要跟小帅说了他肯定不让我走，得了吧，我就别跟他说了，也没打招呼。他这一走，小帅到家这么一看，自己这妈妈又没了，又跑了，感觉再次被母亲背叛了，于是瞒着父亲一个人就想着到贵州找自己的妈妈。这一路上心里边不光是对妈妈的思念，更多的是想着复仇。毕竟跟妈妈相处了这么几个月，对于妈妈在哪儿他也有一个大概的了解，知道是在贵州开阳。五月份
小帅拿着刘小凤的照片到了开阳，沿路上一路打听，居然从县城一路步行走到了米平乡，终于在大坝村，哎，问到了认识的人了。因为刘小凤跟李应全就住在大坝村呢，找到了母亲刘小凤，在村子里面呢，也第一次见到了自己的继父李应全，也是第一次见到了自己的妹妹小美。刘小凤还在家里边呢，突然见门口，哎，进来一小伙子，再这么一看自己的儿子，万分的惊讶。一开始是惊讶，下一秒钟就是开心，就是幸福。毕竟小帅是自己亲生骨肉，要是小帅留到我这儿，我们一家四口幸福生活，太好了，这是再好不过的事情。不过小帅一来，让刘小凤着急的事情也跟着来了。怎么呢？真来了，生活没有之前想象的那么美好。小帅这么些年呢，他爸爸呢一直长期在外地打工，小帅呢从小就没人管教，生活习惯很懒散，到了大坝村之后供他上学没那个心思，整天无所事事的。刘小凤看儿子这样，给他指了一条道。哎，正是因为刘小凤接下来的这个决定，让这母子俩矛盾越来越尖锐。到底是什么决定啊？上期节目咱们说到了，这刘小凤发现儿子来了之后，上学也没个心思，整天的无所事事。刘小凤作为妈妈，那是看在眼里急在心里啊。没事的时候呢，就想着让小帅收收心。怎么让他收心呢？放牛去吧。放牛的时候，一个人，那本身又是一个特别安静的环境，你是读读书啊，你是思考思考人生啊，憧憬一下未来，那都行啊。可是母亲是用心良苦想培养他，但是小帅却感觉你是故意为难我呀。母子俩就为这事儿经常发生争执。李应全的是继父，突然多了这么一好大儿，让他怎么管呢？他就也不管，也不太想参与这管教小帅的事情。这刘小凤呢，其实也不太会管，整天的呀，不是打就是骂。小帅原本对自己的妈妈意见就大，从小到大你也不要我，后来陪了我几个月，偷偷的又跑了。这回见面之后，哦，你还欺负我，你让我放牛去。对妈妈更是心生怨恨，慢慢的心里越来越扭曲。不久之后，俩人因为一件小事儿起了冲突了，这件小事儿更是为日后的血案埋下了伏笔。那是10年11月12号那天晚上啊，一家四口吃晚饭呢，刘小凤看儿子小帅吃饭的时候站没个站相，坐没个坐相，弓着身儿，弯着腰，挺生气，在小帅后背上啪啪就是两巴掌，就是提醒他呀，坐直了吃。小帅让这两巴掌彻底给打急了，饭碗一摔，蹭楞一起身走了，不吃了。小帅就觉得自己的妈妈是拿自己当外人，而刘小凤就觉得这是我儿子，我呀教育他的时候不用避讳着小美跟李应全。你看俩人想的完全不一样。小帅觉得自己在家里没地位，他恨我啊，我就恨他，你对我狠我就要对你更狠，心里边就开始酝酿着报复计划了。别忘了他之前来找妈妈的时候就有报复的心理。2011年11月26号，这不终于报复母亲了吗？可是他没有伤害他母亲，而是把对妈妈的仇恨都发泄在了妹妹身上。他就觉得是小美让我失去了母亲，失去了母爱。行啊，那我就留不得你。我妈不是最喜欢你了吗？不是最舍不得你了吗？
我就让他尝尝失去你的滋味。在这段时间里，小帅就觉得妈妈心里只有小美，因为有小美，我妈妈才抛弃我。小美永远消失了，我的妈妈就只能关心我了，我的妈妈就是100%属于我了。案发那天下午呢，小帅不是放牛去了吗？放完牛回到家里，小美呢放了学也回到家里，一见着哥哥很开心，哥我回来了，拿出来他那试卷考了100分，哥我今天考了一个全班第一名。小帅心里这个恨呢、啊、我上学上不了，我上学也上不好，你怎么考第一名啊？让妈看见你考第一名又得夸你又得说我，但是嘴上还是在那儿夸小美，小美真棒，你看我妹妹就是能干，我妹妹学习就是好。可心里啊恨得牙根痒痒啊，我让你考这么好。因为俩人都刚回来，也不知道爹妈在没在家，哎，在屋里这么逛了一圈，发现家大人都不在，小帅心里就盘算了，太好了，这不是天赐良机吗？我正想着怎么让你消失呢，嘿，这回就让你消失个无影无踪吧。但心里还是纠结，毕竟16岁还未成年呢，之前也没干过这么大事儿，我该怎么办呢？想着下手又有点于心不忍，可是再不下手马上又没机会了。一转眼到了下午5点了，小帅内心经过激烈的斗争之后还是决定下手。小美怎么也没想到，刚才还夸自己学习好，夸自己能干的哥哥，天天陪着自己玩的哥哥，一转眼的功夫啊，彻底变成了一个魔鬼索命的恶魔呀。小帅伸出手来就掐住了小美的脖子，小美当时都慌了，哥哥哥，再喊小帅也不松手。掐了这么一小会儿，小美就彻底挣扎不了了，再过一小会儿彻底不动弹了。就这么着，这小帅就残忍地掐死了自己的亲妹妹小美。杀人之后，小帅知道已经没有办法回头了，接下来就得让小美彻底消失。得亏天黑了，爹妈没回来，赶紧把妹妹的尸体装进编织袋，哎，就到了平时自己放牛的那个山坡那儿，扔在了一堆隐蔽的灌木丛里。后来到了晚上，爹妈都回来问他妹妹去哪儿了，他说我妹妹考试考得好，这不试卷在这儿呢，100分，想告诉你们好消息，这不没回来吗？大家跟着一起找人的那两天，小帅也装模作样的，妹妹去哪儿了，小美去哪儿了，也跟着去找去。他的目的可不是找妹妹，而就是时时刻刻提防着那个灌木丛，就怕有人往灌木丛那儿走。现在事实已经清楚了，真相已经大白了，女儿的死竟然是儿子干的。刘小凤心里这个难过呀，我到底是哪儿做错了呀，我这是作孽呀，为什么我的亲儿子把我当仇人呢？而小帅在面对民警审讯的时候，自始至终也没有表现出过后悔的态度。他说了，哪怕再给我一次机会，哪怕让我再回到那一天，我还是会对小美下手，因为我的妈妈就是为了小美而抛弃了我，她不要我了。从小缺乏父爱母爱，让小帅的性格变得无比的极端。其实我还在想另一个问题，小帅刑期满了之后，刑满释放之后，重新回归社会之后，他这极端的思想、极端的性格能不能有所改变呢？重新出狱之后，他和刘小凤之间的母子关系又会是什么样呢？今天这故事呢，非常离谱。好好的一个航班，而且还是一个客运航班，这个航班的驾驶员
他非要让一个熊孩子去开飞机，并且由此引发了一场灾难，整架飞机没有一个人生还。这番话可能大伙乍一听多多少少感觉有点难以相信，第一次看到这事儿的时候，很多人都会质疑，这是真事儿吗？很遗憾，这就是一起真实事件，并且它发生在俄罗斯。啊，一听到发生在俄罗斯，很多人可能就释然了，毕竟那个地方生活着一群奇葩的战斗民族嘛。这事儿发生在1994年3月22号，下午4点39分，俄罗斯航空公司593号航班从莫斯科舍列季梅耶夫国际机场起飞，它的目的地是香港的启德机场。这是一架小型飞机，飞机上有75人，其中包括63名乘客、9名空乘人员，还有3名驾驶人员。别看这个飞机小，它可是当时俄罗斯航空刚刚购入的一个新型客机，造价高达7000万美元。在当时，这属于是比较先进的机型，可以说就是小而精。这个飞机上配备了当时顶尖的电脑操作系统，还有精密的自动驾驶仪，能够实现远距离的自动巡航，在当时可以说是比较顶尖的客机了。也正因此，俄航给这架飞机也配备了非常有经验的飞行员，对机组成员也做了专门的严格的训练。飞机的三名驾驶人员包括一名机长和两名副驾驶，他们分别是40岁的安德烈·维克多罗维奇·达尼洛夫，他是机长，他拥有9500小时的飞行经验。39岁的亚罗斯拉夫·维拉蒂米洛维奇·库德林，他是第一副驾驶，他有8940小时的飞行经验。然后33岁的伊戈尔·瓦西里耶维奇·皮斯卡雷夫，他是第二副驾驶，有5885小时飞行经验。当然这三个人他们名字都不太好记，但是没关系，我们只需要记住其中的第二位，就是那个第一副驾驶，记住他就行，他叫库德林。在当时这个俄航有一项员工福利，员工的家属每一年都能够免费乘坐一次飞机。因为这次他飞行的目的地是香港嘛，在香港要停留4天，所以当时库德林他就把自己的两个孩子都带来了，想在香港玩一圈。这俩孩子分别是15岁的哥哥艾尔德，还有12岁的妹妹雅娜。利用员工福利带着孩子上飞机，这是很常见的事儿。除了库德林，当时在飞机上还有一个员工也带了孩子，当然他们和这事儿呢没有什么关系。在莫斯科当地时间下午4点39分，593号航班从机场起飞，如果行程顺利的话，10个小时以后他们就会抵达香港。因为要飞10个小时嘛，这个航程比较长，所以三名驾驶人员他们是要分工的。他们的工作安排是这样的，在航程的前4个小时，有经验最丰富的机长达尼洛夫让他来操纵飞机。因为这前4个小时飞机一直是在俄罗斯西部的上空飞行，这个地方航线比较密集，操作难度比较高。那么在飞行4个小时以后，飞机就会飞到西伯利亚地区，这边航线就比较稀疏了，并且还会来到10000多米的巡航高度。这个时候飞机就进入了比较稳定比较安全的飞行状态，那么飞机的自动驾驶仪也会启动，会开始自动驾驶。那这个时候呢，机长达尼洛夫他就能够去休息了啊，因为也不能疲劳驾驶嘛。机长去休息了，那么这个时候第一副驾驶那个库德林他就开始接管了飞机的操作，另一个副驾驶在旁边负责协助他，这是他们的一个工作的流程。因为这架飞机啊，它的自动驾驶系统刚也说了是比较先进的，所以说这两个副驾驶他们在接管飞机以后其实也没有什么可做的，飞机的航线还有各个导航节点都已经提前设定好了，飞机会在自动驾驶的这个状态下沿着航线平稳的飞行。这两个副驾驶呢，他们就只需要坐在那里有事没事关注一下这个仪表盘，应对一些突发情况，就这点活。在事发这一天呢，前4个小时航程一直很顺利，是由机长在操作，
然后呢，机长该休息了，飞机也进入了这个自动驾驶状态。机上的乘客在这个时候基本上也都睡着了。那么接下来就轮到库德林，他就坐到了机长的位置上，他开始操控飞机。这个时候，库德林的两个孩子就登场了。因为自己的父亲是飞机驾驶员嘛，所以说两个孩子从小也是耳濡目染，对飞机非常的热爱。虽然他们之前已经坐过很多次飞机了，可以准确地说出很多飞机的型号，甚至还能够煞有介事地去做一些讲解，但是这两个孩子他们却从来没有见过飞机是怎么开的。他们也希望有朝一日能够当飞行员，能够亲自去开飞机。于是在这一天，当机长去休息以后，当库德林接替了机长的位置以后，他就打算去满足一下孩子们的愿望，直接他就自作主张把他的儿子艾尔德还有女儿雅娜都接到了驾驶室里。这个行为咱们用大腿想都能知道，这肯定是禁止的。但是当时其他的工作人员有没有阻止，这个咱就不清楚了，毕竟现在人都没了。两个孩子早就听说今天这飞机是非常先进的 A310 型号的客机，他早就想看看，所以说当时一进到驾驶室啊，全都高兴坏了。哎，这里摸摸那里看看，一边看一边还提问啊，这个是干什么用的，那个是干什么用的。库德林作为父亲，看到孩子们这么喜欢飞机，自然是非常欣慰。可能当时啊，他心里光想着以后子承父业的事了，当时可能脑子一抽，突然就表示可以让两个孩子坐到这个驾驶位上体验一下开飞机是怎么开的。可殊不知，就是他这个突然脑抽的决定，即将葬送整架飞机以及所有乘客的生命。作为拥有8000多个小时飞行经验的老牌飞行员，库德林当然知道让孩子进入驾驶室是绝对禁止的，更别说让他们开飞机了。但是他觉得现在这飞机正处在平稳期，而且有自动驾驶系统，更何况自己就在旁边能够随时掌控局面，所以说让孩子开一开应该也没有什么大问题。于是他首先就让女儿雅娜坐上了机长的驾驶位，接着让雅娜的手放在了操纵杆上。当然他也着重提醒孩子千万不要去触碰那个解除自动驾驶的按钮。随后库德林又给雅娜讲解了这个操纵杆的操作方式，并且引导着雅娜让她拉动一下操纵杆，让她尝试去调整一下飞机的角度。于是雅娜就按照父亲说的手握操纵杆使劲地拉了一下，哎，果然神奇的事情发生了，只见飞机马上就产生了一点倾斜，航向也稍微的有了一些变动。当然了，实际上这并不是雅娜的操作导致的，因为飞机现在是处在自动驾驶状态，在这种状态下去拉动操纵杆不会有任何效果，这是飞机的一种功能。飞机之所以会产生倾斜，是因为当雅娜在拉动操纵杆的时候，库德林在旁边悄悄地转动了一下飞机的航向按钮，这个按钮可以调整航向。正是因为他偷偷地转了一下这个按钮，让飞机产生了一定角度的倾斜，才让雅娜真的有了开飞机的感觉。但是雅娜她不知道啊，她以为真的是自己的操纵让飞机产生了倾斜，她高兴坏了，立刻就激动的哈哈大笑。这个时候啊，站在后面的儿子艾尔德更加兴奋了，马上就嚷嚷着让妹妹赶紧下去，然后自己也坐进了这个驾驶位。还没等旁边的父亲指挥他，他就迫不及待的抓住操纵杆开始拉了起来。但是这个时候啊，库德林他正在回答旁边的女儿雅娜提出的各种问题，根本就没有顾上看他。所以这个时候呢，艾尔德自己在那儿拉那个操纵杆，他就感觉很奇怪。他先是像妹妹一样小心的去拉动这个操纵杆，却发现这操纵杆根本就拉不动。可是刚才妹妹好像很轻松的就拉动了，
但是他也没多想，就开始使劲的去拉。他费了很大的力气，终于稍微的拉动了一点点，于是他就接着更加使劲的去拉，然后又拉动了一点。但是就像刚才说的，这个时候飞机它是处在自动驾驶状态，在这个状态下，不论你怎么去拉那个操纵杆，飞机都不会受影响。所以说这让艾尔德感到又奇怪又生气，就拉着父亲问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到这个时候，库德林才终于注意到了艾尔德，于是当艾尔德再次去拉那个操纵杆的时候，他就开始悄悄地去扭动那个航向按钮，于是飞机再一次出现了倾斜和偏向。就这样，艾尔德也体会到了开飞机的快感，他也以为是自己的操作让飞机动了起来。接下来艾尔德又继续在那里操作了10秒左右，库德林呢，他就配合着偷偷地继续转动按钮，一会儿向右转，一会儿向左转。感觉玩得差不多了，库德林就让艾尔德停手，然后他过去把航向调了回去，让飞机继续自动驾驶，正常的飞行。这个时候啊，女儿雅娜又过来开始向父亲提问题，于是库德林呢，他就转过头去和女儿交流。因为这个时候飞机是在自动飞行嘛，所以他认为只要自己不去干预，那么不论艾尔德怎么操作都不会对飞机产生影响，所以他就继续让艾尔德在那个驾驶位上坐着，任由他自己在那玩。但是咱们都知道，小男孩尤其这个年纪他都皮，他就又开始自己试着去拉动那个操纵杆。但是这个时候因为没有库德林在旁边配合他，所以他发现这个操纵杆又变得非常难以拉动了。他也不清楚是怎么回事，就继续使劲拉，拉不动就一直拉。就这样他在那使劲的拉了两三分钟，终于奇怪的一幕出现了，这飞机啊竟然真的被他拉动了。随着艾尔德的操作，飞机渐渐地变成了倾斜状态，并且飞行方向也渐渐地出现了偏差。可是按理说，在这个自动驾驶的状态下，这种情况是不可能发生的呀。更要命的是，此时不论是库德林还是另一位副驾驶，他们都在旁边闲聊，根本就没有关注到眼前的情况。直到飞机的角度倾斜到了45度的极限角度时，他们才终于意识到了不对劲，但这个时候已经晚了，因为倾斜角度实在是过大，仪表盘上的各项参数都已经歪到了108000里之外，两个副驾驶根本就搞不清状况。而此时空速表显示飞机的时速已经达到了每小时650公里，在这种高速下，倾斜角度又达到了可怕的45度，而且它是向下倾斜的，这就导致整架飞机在以极高的速度快速下降。因为速度实在是太快，站在旁边的库德林和雅娜立刻就被强大的作用力按在了墙上，这就导致库德林根本就没有办法快速地回到驾驶位上。然而接下来奇怪的一幕又出现了，就在飞机高速下降了一段时间以后，飞机的头部突然又上扬，又开始以极高的速度向上爬升，这突如其来的加速又进一步导致了超重状态，于是旁边的库德林就又一次被钉在了墙上。虽然此时旁边座位上还坐着另一个副驾驶，但是主要的操纵杆是在主驾驶位置的，它能起到的作用非常有限。所以在如此危急的情况下，库德林没有办法，只能是大声嘶吼着让艾尔德按照自己的指令去操纵飞机。但是这真的能有用吗？答案当然是否定的，这艾尔德毕竟只有15岁啊，在混乱的情况下他早已经吓得六神无主，手忙脚乱。在后面他父亲一直在一遍又一遍的大声嘶吼，他是一个字儿都没听进去。于是飞机在快速爬升了一段高度以后，又开始突然急速下降，各种警报声在驾驶舱里不断的响起，
飞机逐渐进入了失速状态。这下可坏了，如果飞机一直向下俯冲，那么最终肯定会撞向地面。于是这个时候，旁边另一个副驾驶拼尽全力把手伸到了主驾驶前面的操纵杆上，又使出全力使劲拉动操纵杆。于是终于飞机从高速俯冲下降再次恢复到了高速上升的状态。此时库德林也抓住机会立刻回到了驾驶位，但是因为情况过于紧急，他并没有时间去看飞机现在的高度和上升的速度，就只是下意识的赶紧去拉动操纵杆，让飞机继续向上爬升，希望把飞机开回到正确的巡航高度。可是万万没想到，人家飞机这个时候本来就是在爬升状态，他这一拉，那飞机几乎就变成了一个垂直向上的状态，很快直直的向上就窜到了6000米的高空。在这种状态下，又是这种极端的姿势，于是飞机再次进入了失速状态，又开始歪歪斜斜的以极高的速度开始螺旋下降。这个情况两名副驾驶都懵了，立刻开始采取各种措施减缓下降的速度，并且试图再次把飞机给拉起来。就这样不知尝试了多长时间，下降的速度终于开始减缓了，机头也渐渐地被拉起来了。但是这个时候啊，飞机其实已经经历了两次大起大落，他们根本不知道现在这个飞机到底在一个什么样的高度。等他们反应过来去看那个仪表盘的时候，突然发现其实飞机已经非常接近地面了，于是立刻吓得再次把飞机拉升。可是这个时候再去拉升一切都太晚了，因为已经过于接近地面，已经没有足够的高度让飞机再次升起来了。于是几秒钟之后，随着驾驶舱里面的惊声尖叫，整架飞机轰的一声撞在了一座山上，一团火光冲天而起，75个人全部死亡。一个小时以后，救援队在西伯利亚的森林中发现了撞成碎片的593号航班，整个机身被撕裂成了许多块，散落在了森林中的各个角落，许多乘客的尸骨已经被挤成了肉泥。紧急调查组立刻成立，大家都想知道这架飞机上到底发生了什么。起初人们首先发现的是驾驶舱里面的两个孩子的尸体，因为孩子出现在了驾驶舱里，所以一开始他们还以为是飞机本身出现了故障，把客舱内的孩子给甩到了驾驶舱里。但是直到后来他们找到黑匣子，调取了当时飞机上的录音和操作记录，才发现事情的真相竟然如此荒唐，这一切的根源竟然是一个孩子导致的。但是这个时候啊，如果我们静下心来慢慢的去回想一下事故发生的整个过程，我们应该会发现一些比较奇怪的地方。之前咱说了，这个飞机呢它有很先进的自动驾驶系统，在这个自动驾驶状态下，不论如何去操纵飞机都是没用的，飞机都不会受影响。但是通过我们刚才的讲述能发现，艾尔德他在拉那个操纵杆的时候一开始确实没有反应，但是后来他又继续拉了两三分钟，这个时候飞机突然开始莫名其妙的倾斜，然后突然开始向下俯冲，这是为什么？其实这是因为这个飞机有一个隐藏功能，但是这个功能库德林他不知道。别看库德林他有丰富的飞行经验，但其实他也才刚刚接触这个飞机，刚刚飞了800多个小时，很多功能他还不了解。那么这个隐藏功能到底是什么呢？说的简单一点，这个飞机呢它的自动驾驶功能其实分成了好几个模块，有的模块负责管理飞机的高度，有的负责管理飞行的方向，有的模块负责管理飞行的路线，并且其实有一种快捷的办法能够快速的关闭其中的任意一个模块，但是库德林他们都不知道。举个例子，在这个自动驾驶状态下，飞机正在向上飞呢，
这个时候我们拉动操纵杆，想让飞机向下飞。如果单纯的拉一下肯定是没用的，但是如果我们持续的拉动30秒，那么这个时候负责控制飞机飞行方向的自动驾驶模块就会被关闭。虽然它被关闭了，但是其他的模块仍然不受影响，仍然是在自动驾驶状态，只有这个飞行方向变成了手动操作。那么现在我们再来回想一下，一开始那个飞机确实是在自动飞行，但是后来呢，那个艾尔德他一直在那儿拉那个操纵杆。他一开始拉的时候飞机没反应，因为他还没拉够30秒呢。可是后来他自己在那儿较劲，又继续拉拉拉，拉了两三分钟，这个时候负责控制飞机飞行方向的那个模块就被关闭了，所以这个飞行方向这一块就变成了手动操作。那么艾尔德在那儿拉那个操纵杆，就相当于他在控制飞机的方向，所以那个飞机才会突然倾斜。而这些功能当中还有一个非常致命的地方在于，当只有一个自动驾驶模块被关闭的时候，那么系统不会发出任何警报，仪表盘上仍然会显示自动驾驶是开启的。除非所有的模块都被关闭了，那么这个时候才会显示自动驾驶已经关闭。这其实属于是设计缺陷。也正因此，当艾尔德无意间关闭了那个负责飞行方向的模块之后，所有人都没有察觉到。其实但凡会有一个警报之类的提示，这两个副驾驶肯定就看到了，这场灾难也许它就不会发生了。所以后来事发以后，这个飞机的制造商就吸取教训，进一步的去改进了自动驾驶系统。当然它改进其实也没用，因为这次事故后来同型号的飞机一架都没卖出去。我们说到这儿，可能有些细心的朋友还会有一些疑问。我们想当时这个事发经过，飞机呢它是经历了可以说是两次过山车，先是急速下降，又急速上升，接着突然再次急速下降，再急速上升，最后又急速下降，导致最终坠机。但是现在我们想，根据刚才咱们的介绍，这个飞机目前呢它应该是负责控制飞行方向的模块被关闭了，那么按理说控制飞行高度的模块还没有被关闭。既然这个模块还没有被关闭，那么飞机为什么会突然上升，突然下降，出现这种过山车的状态呢？其实啊，恰恰就是因为控制飞行高度的模块仍然处于自动驾驶状态，才导致了出现这种过山车的情况。当这个飞机它因为艾尔德的操作下降以后，负责飞行高度的模块就开始工作了，开始自动拉升飞机，让飞机回到自动飞行应该有的高度。所以说在第一次下降之后，飞机突然又开始上升，这就是因为这个自动驾驶模块在发挥作用。但是当时这两位副驾驶对这个功能都不太了解，还以为自动飞行失效了，所以就一直用手去拉升，这就导致飞机一直向上，一直向上，最后几乎变成了垂直向上飞的状态。也正是这种不断的手动操作的过程中，这个时候负责飞行高度的模块也被关闭了。但是因为飞的实在是太高了，导致飞机失速了，所以飞机又突然开始下降。而这一连串的非常夸张的动作完全超出了自动驾驶的规则，所以进一步在这个时候所有自动驾驶模块全都关了。但这架飞机呢，它其实还是很先进的，虽然说自动驾驶被关了，但是它能够自动的去修正因为飞机失速导致的飞机螺旋下降。什么意思呢？这个时候其实只要他们全都松开手不去控制飞机，那么飞机它自己是能够把自己给救过来的。可是问题在于他们根本就不知道有这种功能，所以就继续在那里胡乱的操作。虽然说两位驾驶员他们之前经过了针对性的培训，但显然这个培训是不太成功的。也正因此，在多种因素的综合作用下，这场悲剧就发生了。但是别急，到这儿
这事儿还没完。事发以后，飞机上的驾驶员包括库德林在内都被安葬到了莫斯科国家公墓，甚至他的两个孩子也被葬在那儿了。但我们要知道，这个莫斯科国家公墓是什么地方？这可是国家公墓啊，这是一片英雄的墓地，什么人才有资格埋葬在这儿呢？比如说切尔诺贝利发生爆炸的时候，在那场灾难中丧生的消防员，他们才有资格安葬在这里。但是这个事儿呢，把这个灾难的罪魁祸首把他们给放在英雄墓地，天底下哪有这么扯淡的事儿呢？所以后来1996年，很多受害者家属把这个俄罗斯航空公司就告上法庭，他们不断的声讨和咒骂着库德林以及他的两个孩子，并且要求获得更多赔偿。不过呢，可能他们也是神经比较大条，可能也比较宽容。后来呢，随着时间流逝，很多人渐渐的也释怀了，觉得去苛责两个孩子也没必要，毕竟这事儿归根结底，它更深层次的原因是航空公司本身它的管理漏洞以及飞机自身存在缺陷。这次空难对俄罗斯航空影响是非常大的，事发以后他们流失了 30% 的客户。在飞机的制造商那边，相同型号的 A310 型客机再也没有卖出去，最终在07年被迫停产。俄罗斯航空也在04年把所有租赁的同型号飞机全部退还。除了俄航之外，很多其他的航空公司也开始对驾驶员进行更加严格的飞行训练，以期避免类似事故。但其实说实话，这样的事故不可能避免，除了这起事件，还有很多很多起类似事件在世界各地都发生过。值得一说的是，这场灾难中丧生的75个人里有11个是我们中国人，其中有2位是台湾省发行的《中国时报》的记者，当时他们因为工作原因去俄罗斯出差，没想到在回来的时候登上了这趟死亡航班。这是一起很有警示意义的空难事故，如果想详细的去了解一下这场灾难，大伙可以去自行搜索一下国家地理发行的纪录片，叫《空中浩劫》，第3季第10集讲的就是这场灾难。